台中市经发局副局长和与会贵宾一同挹注流沙。台中市经发局为了吸引青年创业落地在台中发展，特别举办风创业嘉年华。专案的执行主要在协助我们所有的青创的业者也好，青创的一个厂商也好，在整个创业的过程中能够得到市政府的相关的协助跟帮忙哦。借由这样子的活动啊，来针对我们的产品做一个对消费者一对一的一个推广。银发智能穿脱鞋辅助工具、电动健走机，从生技医疗、食品、休闲运动，还有传统工艺最新研发。业者在创业嘉年华会摊位上摆满了轻创业各式各样的创意产品。那我们主要是用 3D 立体雕刻的技术下去加工制作，用新的科技来做木工。那它是仿我们真人按摩的这种姿势做旋转，所以它是独家穿立，是全台湾都没有的技术。副局长表示，为了振兴经济，激励厂商投入资源研发新技术，新创业嘉年华23日即将登场，邀请民众一同前来，共同分享青创辅导成果。新唐亚太电视王源、杨淑棉，台湾台中采访报道。